咱们来看快手大大昨天给我发了多少钱。创作者中心，读个广告分成，昨日收益，哇，400块钱。那咱们今天就吃点好的。今天吃点贵的。找一下，来个高端版的梦龙吧，红宝石系列，这一只小20块钱呢。又找出一只哈根达斯来，这一只20多块钱，赶上1斤猪肉了。这俩雪糕换成肉得换一大坨。哈根达斯，这个是梦龙红宝石，2个雪糕价格都不菲。先来个相对贵一点的。甜的味道。它里边夹着酱，不过味道确实好吃。梦龙红宝石，挑战搓个膜试试啊！哇，还不错啊！它这个是覆盆子酱，脆皮太厚了。也是甜的味道。